据台媒体报道，校长谭咏麟出道40年15日在台北小巨蛋举行银河岁月40载世界巡回演唱会台北唱，斥资3000万制作费打造。这次演唱会找来 Alin 当嘉宾，还有香港 A 咖古惑仔曾志伟、郑伊健、陈小春、钱嘉乐、谢天华、林晓峰到场，合唱香港经典歌曲朋友，勾起不少回忆，以歌曲来象征他们多年兄弟情。谭咏麟和6位古惑仔合唱，几乎全场观众全站起来跟着合唱。谭咏麟最后说，谢谢你们，我会记住这天所有美好时光，谢谢你们，全场观众为之感动。如梦。